这首《笨小孩》送给所有的学生们，告诉你们的世界上没有笨小孩，只要你用功读书呢，你就不是笨小孩，要用功读书哦。哦哦哦，宁静的小城外有一个笨小孩，出生在60年代。嘿，十来岁到城市不怕那太阳晒，努力在70年代。发现了城市里朋友们不用去灌溉，花自然会开。啊，转眼间那么快，这一个笨小孩又到了80年代。嘿，30岁到头来不算好，也不会经过了90年代。Everybody， 最无奈他自己总是会慢人家一拍，没有钱在那口袋。哎呀，望着胸口拍一拍呀，勇敢站起来。笨小孩，笨小孩，去你爱。